直播吧9月10日讯，近日，西班牙媒体《世界体育报》盘点了西甲87年来历年冠军，仅9支队伍获得过此头衔。在西甲87年的历程中，获得西甲冠军数量最多的是皇马，达33次。尽管他没能获得最开始四个赛季的冠军，但他毫无疑问的是50-60年代以及70-80年代的霸主。排在第二位的是巴萨，他们在87年间获得了25次冠军，其中9次在本世纪获得，其余获得西甲桂冠的还有马竞10次、毕尔巴鄂竞技8次、瓦伦西亚6次、皇家社会2次、拉科鲁尼亚1次、塞维利亚1次以及皇家贝蒂斯1次。目前西甲冠军数量排行33皇马25巴萨10马竞8毕尔巴鄂竞技6瓦伦西亚2皇家社会1拉科鲁尼亚1塞维利亚1皇家贝蒂斯。